咱看一段真要紧，特别一个经文。这段经文伫第10节，耶稣伫遐讲出来无毋是要来后体，要来杀害，要来毁坏。若是我来是要互羊得到活命，也要得到更较丰盛的活命。然后11节耶稣讲我是好的牧者，好的牧者为着羊放杀性命。14节耶稣佫讲，我是好的牧者，我捌属于我的羊，属于我的羊嘛捌我。这几节的经文内面，耶稣真清楚地甲咱讲到一个有关的伫咱的生命，一个非常要紧的一个真理。耶稣讲伊是啥物？耶稣讲伊甲咱的生命有啥物款的关系？伊甲咱的生命是啥物款的关系？耶稣讲：“我是恁生命的好的牧者，我是恁生命的好的牧者。”耶稣的即句话，“我是恁生命好的牧者”，即句话背后咧表达两件事。第一件事就是，咱的生命哪亲像羊同款，哪亲像羊同款。另外要表达的一个意思是，耶稣伊就是咱遮的羊的好的牧者，咱是羊，伊是咱遮的羊的好的牧者。伫当时的时代，咱会听耶稣咧讲这个话的犹太人，因听到耶稣讲我是恁生命的好的牧者，伊会当深深体会到耶稣要表达的意思。因为饲羊是因传统的生活内面的一部分，因真识，因真清楚羊是甚物款的情形啊，羊是甚物款的特性，因嘛真清楚这个牧者甲羊的中间是甚物款的关系安尼。羊的特性，一般来讲，羊就是真容易行马路啦。因真容易行马路，因真容易会头鸭就伫遐食草，然后一直食，倒位有草就一直食，安尼。头饲鸡一直食安尼。我一直食去安尼，倒位有草就倒位去安尼，结果真有可能，因就安尼一直食，渐脱离羊群。渐就伫遐来偏离伊的方向，渐伫遐，毋知影怎行回倒位去安尼。特别是因所生活迄个所在，迄是一个充满着旷野的所在。伫款的环境内面，羊若是偏行家己的路啦，一直行，我毋知行回倒去，偏行家己的路，若是行马路啦。伫款旷野的迄个环境内面，羊若是安尼。行入伫迄个中间，真不幸，家己怎行入伫旷野内面，迄是非常危险、非常可怕一件事。因为迄所代表的，可能是伊永远拢行袂出来。你只羊行入了，永远都行袂出来。有可能我毋知行回倒位去，有可能伫内面，因为迄个地势无好，可能伫遐滑倒，可能伫遐受伤，可能伫遐遭受到野兽的即个攻击，譬如叫遮野兽吞食安尼。兄弟姊妹，相信即款的情形，咱才知影，这毋是一件会当讲生出的代志，这是关系到生命的生甲死的问题。对于羊的即款特性，咱就当体会到羊有另外一个特性。羊对羊来讲，伊真容易迷路，伊真容易伫即个旷野内面。遐受到滑倒也好，受伤也好，互野兽甲侵害也好，对羊的即款特性来讲，伊就有另外一个真要紧的特性，就是伊真需要有牧者，伊真需要有牧者伫伊的身躯边，咧甲伊引带，咧甲伊保护，咧甲伊帮助。因为伊即个特性，伊就需要有即个牧者的另外即款特性。今日就好亲像耶稣对咱生命的即个形容，讲咱的生命就亲像羊共款，咱若是安静来思想耶稣所讲的即句话，咱真正伫咱内面会讲阿免。咱真正会看见着，确实是安尼无毋对。咱人的生命伫生活即个过程的中间，咱确实就是会真容易会行袂路。咱真容易因为眼前一时而且的利益，也是讲好处。也是一寡引诱，一寡满足，一寡流行，咱就渐伫遐做咧行过去安尼。
渐不知不觉的偏离咱人生的方向。而且，咱嘛确实伫生活的过程的中间，真容易因为侪的遮因素，咱伫遐会跌倒，伫遐会受伤。有人可能是因为去互人陷害，去互人家攻击，伊伫遐跌倒受伤；有人可能是因为遭遇到逆境，遭遇到失败，伊伫遐跌倒受伤；有人可能是因为遭遇到无法度预测的遮个天灾人祸，伊伫遐来跌倒受伤。有人讲忧郁症、忧郁症，忧郁症是21世纪人类上界大的杀手。兄弟姊妹，注意听一句话：忧郁症是21世纪人类上界大的杀手。听即句话，咱就真正会当体会到，对咱人来讲，咱的心灵真正是亲像羊共款。咱的心灵真正亲像羊共款，伫崎岖安尼无平的即个人生的过程中间，咱真正真容易。咱就落入伫侪遮个惊吓、不安，也是忧愁、烦恼、跌倒、受伤的即款的情况内底。今仔日就亲像羊，非常需要有牧者伫伊的身躯边来引带、来保护、来帮助共款。咱的生命嘛，非常需要有好的牧者来帮助咱，时时刻刻伫咱的身躯边。常常咧甲咱引带，咧甲咱保护，咧甲咱帮助。只有即个好的牧者，常常伫咱的身躯边咧甲咱引带，甲咱帮助，咱才会当好好坚固徛在，好好会当行入一条对的即条道路顶面，无抵到对着即个时代即个潮流，咱随波逐流，无抵到咱伫遐遭受到攻击，伫遐失败，伫遐跌倒。今日咱的生命，只要一个失去好的牧者的引带，一个失去好的牧者的帮助，咱真紧咱就会迷路，真紧咱就会迷失，咱就会伫遐受伤，伫遐跌倒。有一篇真出名的祈祷文叫做麦克阿瑟为子祈祷文。麦克阿瑟为子祈祷，有听过无？哦，你少年人我听过哦。麦克阿瑟是一个足出名哦。美国足出名的一个大将军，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阵，就是麦克阿瑟带这个美军打赢真要紧的战争，这个战争的迄个局面规个改变啦。麦克阿瑟非常出名的一个将军，伊为着伊的后生的一个祈祷，伊怎样为着伊的后生来祈祷？咱来看咱的投影片哦，投影片。真清楚啊！伊的即个祈祷文，咱先来看伊安怎为着伊的后生来。这是中文的，我用中文来讲。伊讲主啊，求你塑造我的儿子，使他成为一个坚强的人，能够知道自己什么时候是软弱，使他成为一个勇敢的人，能够在害怕的时候认清他自己。在失败的时候，他可以诚实而不气馁；在成功胜利的时候，他会有温柔、有谦卑。主啊，求你塑造我的儿子，使他不要空有幻想而缺乏行动，使他能够认识你，同时也知道认识自己乃是知识的基础。我祈求你，不要引导他走上安逸和舒适的道路，而是让他遭受压力、艰难和挑战的磨练，使他学习在风浪当中坚定站立，使他学习去同情失败的人。主啊，求你塑造我的儿子，使他的内心纯洁，有远大的目标。使他在想要指挥别人之前，先懂得管理好自己；使他在努力奔向未来的时候，永远不忘记过去。最后，在他拥有了以上这一切，我还要恳求你赐给他足够的幽默感，
使他在认真严肃的时候，不至于太过分的苛求自己。恳求你赐给他谦卑的心，使他永远记得真正伟大里面的平凡无实，永远记得真正智慧里面的开明，记得真正力量里面的温柔。然后我这做父亲的，才敢低声的说：“我没有虚度此生。”哎，今日这是美国的这个大将军麦克阿瑟为着伊的后生的祈祷，非常出名的祈祷文。你若是有兴趣，会当等伊上网去搜寻，你会当真清楚看到这个祈祷文，希望会当互你得到真好的帮助。对这个麦克阿瑟，为着伊的后生的这个祈祷，这个祈祷文，咱真正知。咱这个亲像羊，哪亲像羊共款的一个人，伫人生的道路顶面，咱真正是真容易迷路，真容易滑倒。麦克阿瑟真清楚伊的后生，伫审判的时阵会安怎样？伫成功的时阵，伫失败的时阵，伫拄着审判前时会安怎样？伊真需要得到一个好的引导。咱真容易行迷路，咱真容易滑倒。咱何定需要有一个好的牧者，常常时时刻刻伫咱的身躯边来甲咱引导，来甲咱保护，来甲咱帮助。也只为咱生命所需要的上好的牧者，就好亲像麦克阿瑟为着伊的后生的祈祷所讲的同款，就是咱所信的即个真神上。就是主耶稣，主耶稣基督，伊家己嘛安尼甲咱讲，伊讲我是好的牧者，我是好的牧者。咱姊妹今仔日，咱常常看到有真济人，伊是用伊的爸母做伊的牧者，也是有人用伊的先生，有人用伊的太太做伊的牧者，嘛有人用伊家己做伊家己的牧者。嘛有人用即个世间的名利、地位、身份即个财富、成就等等，来做伊人生的牧者，来指引伊人生的方向。所以，才会济人因所咧倚靠，伊才会人事物，咱会发现，才会其实拢是真有限的，拢是真一时的短暂的，是真软正的，是会出差错的，是会互人失望的。咱的姊妹。只有咱所信的这个真神上帝，伊是永远的，伊大有亏力的，伊是袂出差错，袂互咱失望。只有伊才是咱所着爱追求、拥有的咱生命的好的牧者。有一首诗歌真感动人的心，叫做《我知谁掌管明天》。我知影，自罪咧掌管明仔载。咱做伙来用这首的诗歌来体会这首诗歌所要互咱看见的信息。我知谁掌管明天。是。 是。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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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。
我来甲咱讲，今仔日对咱的生命来讲讲毋对，咱确实毋知影，毋知影你的明仔载会安怎，你毋知影你的明仔载会伫倒位，你会拄着什么呢？总是咱知，咱知脊椎咧掌管这个明仔载，咱知咱的生命好的目者，伊的确要甲咱相爱，伊的确要引带你来向前。主耶稣是你生命的好的目者。咱的姊妹，今仔日的圣经第14章，耶稣讲我是好的牧者，我捌属于我的羊，我的羊嘛属于我。今仔主耶稣，伊真侪咱生命好的牧者，伊清晰认捌咱每一个人，伊清晰地知咱生命一切的需要。你的需要是什么？伊知。你拄着什么款的困难？伊知。伊生命好的牧者，伊要引带你行你头前的道路。你毋知头前的道路伫倒位，你毋知会拄着什么款的代志，总是伊知。伊要甲你三人行，伊清知这一切，伊要引带你来向前行。约翰福音第10章第3节，讲伊要照着伊的名叫家己的羊，甲羊来带出。马太福音第10章30节，讲就是咱的他们，嘛拢伊都甲咱算过啊。伊要来书第4章15节，讲咱的大祭司，伊毋是袂当体贴咱的软颈，伊嘛捌凡事受过这试探，甲咱共款。原来生命的这个好的牧者，伊清洁知咱一切需要，咱的状况、咱的问题，就好亲像一个牧羊人清早掌握着每一只羊的情形共款，倒一只羊较好食，倒一只羊较袂好食，倒一只羊健康，倒一只羊最近怪怪，倒一只羊较好动，倒一只羊较文静，倒一只羊较好听话。较会当配合，倒一只羊较袂当听话，较袂晓配合，真清楚。今咱生命的好的牧者，伊嘛是会当安尼完全地清楚掌握咱生命的情形。伊会照着咱的需要来甲咱帮助，来甲咱引导。咱会当放心将咱家己交托、仰望伫伊的手中。伊捌你，伊真清楚你的一切。伫即个经文内面嘛有讲着，伊除了讲好的牧者捌伊的羊以外，伊共款讲着羊嘛捌伊的好的牧者。咱姊妹你也知，这是一个非常要紧的关键。今仔主要所要诚侪咱生命的好的牧者无毋对，总是咱即个人要安怎会当真实，互主耶稣来诚侪咱生命的好的牧者。伊要诚侪咱好的牧者。有一个意思，总是我要安怎样，互我会当真实，互即个好的牧者来甲我引带。我会当真实，互主耶稣诚侪我生命的好的牧者。
每人咱需要就是爱好好来尽捌咱的好的牧者。咱来尽捌好的牧者，咱来好好来听这个好的牧者的声，尽捌上帝，听上帝的声。羊若是毋捌伊的牧者，羊若是毋听伊的牧者的声，这个牧者其实是更较安怎好的牧者嘛无路用。伊是一个好牧者，毋过无路用，因为我毋捌伊，因为我无咧听伊的声，我无要听伊的声，我就无法度互伊诚侪我的生命真实的好牧者。因为咱一定爱好好，搁较济，互咱家己会当去尽捌咱所信的上帝，尽捌主耶稣，咱才会当清楚明白这个好的牧者甲我的生命有甚物款的关系。会当清楚明白这个好的牧者要伫我的生命中来成就甚物款的大事。今日对主耶稣，对咱所信的上帝，咱绝对毋通落得伫人云亦云啊！人安尼讲，咱嘛安尼讲；人讲上帝是安怎，咱嘛讲上帝是安怎；人讲咱的主耶稣会安怎，咱嘛讲咱的主耶稣会安怎。人云亦云，人安怎讲咱就安怎讲。话一句话讲做牙香咧对拜，咱绝对毋通落入伫即款的牙香对拜的即情况内面。咱需要咱家己好好用心努力，更较济你家己会当去尽捌即个上帝，尽捌你生命即个好的牧者。相信咱嘛一定要好好操练咱家己，咱会当常常会当去谦卑去听主的声。你听会着主的声，你嘛听会入耳，听会入去，谦卑来听主的声。常常你甲主有亲密的关系，你会当常常好好跟对主的脚步，就安尼，咱才会当真实，互主耶稣伫咱的生命中，诚侪咱生命的好牧者。咱的姊妹，想看卖，安静你的心去体会看卖，你的生命，亲像主耶稣所讲的，亲像羊共款。伫人生的道路顶面，你是偌尼啊，何等的容易行袂路，受袂险。你容易伫迄中间，伫遐跌倒，伫遐受伤，你爬袂起来。咱的姊妹，你需要主诚侪你生命的好牧者，一步一步来引导。愿咱拢有即款的看见，有即款的看见。咱嘛愿意，互咱家己努力，你真捌主，你听主的声，主的确要一步一步来引导。愿主来帮助咱，大家来做。是的，主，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，互阮有这个福气，有你诚侪阮生命好的牧者。我是遐尼软正，遐尼欠过，遐尼无教育，我容易行袂远，我容易受袂入，我容易落入去跌倒受伤的内面，我爬袂起来。爬上帝啊，我需要你。主啊，我是偌尼啊需要你。离开你，我就袂会做啥；离开你，我就跌倒，我就失败，我就行袂路。地上的愿意将你的愿意放伫我的内面，伫你的儿女的心中，常常你提醒我，互阮清楚阮家己生命的状况，谦卑来找求你。常常有你诚侪阮生命的好的牧者。来引带，来指引，阮跑走。